日前，孙俪在微博晒出了自己的面包处女作，初看起来卖相还是很不错的。试吃的邓超吃完了以后却说，面包样子很丑，入嘴不筋道，火候掌握不好，这样的水准我尝尝就好，别给小花妹妹和邓哥吃了。邓超睁眼说瞎话的功力见长，惹来粉丝的强烈抗议。他们有理有据地分析道，从面包切开的横截面来看，面包 Q 弹松软，做得非常成功，一定是邓超贪吃抢走了属于小花和等等的面包。在邓超举着面包做出各种搞怪表情的自拍照中，孙俪就戴着墨镜站在老公身后，她调皮地摆出剪刀手，为面包初体验成功而庆祝。邓超还特别强调，真是羡慕你嫉妒你，因为你有全世界最好的眼光选择了你老公，这变相自夸也引来嫉妒，有你吃的就不错了，真是不惜福。 YES 娱乐新闻中心上海报道。